他在吃中餐，从一个臭豆腐加猪血汤做一个开头。我是 Karen， 我们今天要去野石森林露营区体验免装备露营，然后营区是2点进入，现在是1点，我们决定从中餐先开场。野石露营区位在梅花湖附近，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算在梅花湖的外围。对，那我们等一下就要带大家去看一下今天的免装备露营到底长什么样子，期待吗？希望不要有太多蚊子。没问题的，我们有蚊香，还有那个防蚊液。好，可以。期待咯 Go Go！ 即将抵达喽！我们今天就是要去野石森林。Hello， 你喝什么？这一车是我拿上来的。好了，我们今天到野石森林了。我们已经到了我们的帐篷。今天我们来野石森林体验的就是免搭帐露营。免搭帐露营就是说呢，这里你只需要带上自己的行李跟食物，然后帐篷啊、灯啊、烹调器具，营主都会帮你准备好，是不是很方便？就连我觉得最特别的，连水都有。有这个是几千ml的啊？6000吗？的水都可以直接在这边取用。那我们的帐呢，还有一个小小的客厅。我们叫老蛙进去看看里面吧。要拖鞋吧？对，请在此区脱鞋。换鞋区。对。来了，去吧，就是你的神奇宝贝。哦，其实还蛮大的。哦，有电扇哎，很舒适吧？哒啦，超舒适！我们的小房间有枕头，有被子，窗户也有。然后啊，像就是营主呢，他也是工艺师，所以像这些是那种就是原住民泰雅族的编织，他都有在贩售。像这就超可爱的，都是他自己做的哦。还有这个小桌巾，这桌巾如果有需要都可以跟营主订购。看看我们的帐，看出来就是这样一幅美妙的画面。超漂亮！重点是我们这个帐超方便的是，我的水源就在这里。然后野石森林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它的车子呢都是统一停在下方，除非你今天是要搭车帐。如果你今天要搭车帐的话，在订帐的时候、订位置的时候，就要跟营主说你要搭车帐。然后你就可以把车子开到那边去，那边就是车帐区。然后呢，这里的卫浴其实也不远啦，走路蛮近的。带大家走过去看一下，大概2分钟，不用2分钟就可以抵达了。然后像这个部分野石森林啊，它的石头或路都是营主的爸爸还有长辈们所完成的。那他们为了保护就是这个地方的生态，所以让帐篷呢是各自依靠树木，不会是像一般外面就是
一个帐一个帐排列好的位置。这边就是卫浴，还有个水源，然后共用设备，其实是很干净的，然后状态也好，也没有什么异味。给大家看一下环境，是很舒适，基本上每一帐都会有自己的水源，这是一件很方便的事情。看看，很舒服，然后也不用翻山越岭。一路开过来的路呢，都是平路，没有什么崎岖的道路，所以这里的环境是没有在挑车型的，基本上什么车都可以进来的。我们回帐看一下刚刚那位老朋友现在情况如何？在那，在那，他已经独自处于一个忘我的状态了。今天天气没有很热，然后风吹来还蛮凉的。对啊，好了，我已经把充电线插好了。啊，这么快？这是出门在外必备啊。对，附这个小灯泡，我觉得还蛮有巧思的，而且在这里，营主会先问你的身高，看他有没有需要帮你把这个天幕再架高，我觉得还蛮贴心的。等一下我要把蚊香点起来。说点就点，我们来把蚊香点起来。